又似你，徐福嗰条茂利竟然欺骗寡人。孔小龙，你熟悉天文地理，可否知有办法找到他啊？回陛下，徐福嗰条茂利咧，平时我都已经睇佢唔顺眼噶啦，穿你鬼通底，食你急棍，而家仲沟晒你啲女啊！沟晒寡人啲女，点解寡人唔知噶？陛下，你找徐福去东道，无非都系找不死之肉啫。Sure， 你哋所谓嘅东道咧，其实咧喺我胸口咧系叫肉丸，整啲好嘢俾你啦。呢只肉咧，佢嘅配方都系来自日本。日本？寡人从未听过如此地方。呢个系咪长生不老之肉？快呈上嚟俾寡人睇睇。咁就冇咁犀利。不过呢，呢个肉丸都好劲下嘅喎，可以加强免疫力，促进健康呼吸系统，仲有咩啊？改善消化同肠道健康，仲有啦，身体无力。冇咩技术，甚至连平复心情都好有效噶。一粒咁细细粒嘅肉丸，竟然如此咁劲抽功效。日本果然系一个好地方。他日等寡人统一七国之后，必定亲征日本。日本咧仲有好多正嘢嘅，陛下你就有所不知啦。例如电器啦、电车啦、蒙面超人啦。好有教育性嘅电影啦，咩电器、电车同埋蒙面超人啊，仲有嗰个好有教育性嘅电影，系出自朱自白啊，边一文学啊？点解寡人从未听过如此东西？电器啊，就等于你揿粒掣咧，就有马粪死；电车咧就唔使用马拉嘅马车，至于蒙面超人喎，哎呀，你就当系武林高手啦。电影咧出自边一个学派啊？苍井空老师啦，波多野结衣老师啦。哎呀，阵间 send 条 link 俾你过下眼啦，俾你研究研究啦。苍井空、波多野结衣，寡人精通古籍经典，从未听过此等圣人。睇嚟日本真系一个人杰地灵嘅好地方吓。孔小龙，寡人有正事要办，正正喺唐乐国去边，我哋迟啲先倾啊！记得先发条 link 俾寡人睇下，咩系好有教育性嘅电影吓。公元前2221年，秦王嬴政完成统一大业，史称为秦始皇，最后更大兴土木。建立了万里长城、阿房宫、秦王陵等等伟大建筑。西元1974年，附近秦王陵被发掘出土的兵马俑更是震惊世人，出土的文物之多更是多不胜数，被称为第八奇迹。但是在众多的出土文物当中，竟然找到一样是不属于秦朝的文物，而此文物更被国家列入一级机密，收藏在秘密档案之中。至于秦始皇有没有看到那些好有教育性电影的 link 呢？这个在历史上就无从稽考了。天命最高。